么分手？再挽留一下吧。没用的，肯定就不爱了呗。他说受不了我不是每天洗澡。你说话，你说话，我听得到。但这里是北方啊，我为了他都隔天去搓澡了。他是广东人嘛，理解不了也正常。我也理解不了。他还嫌我没时间陪他。那你就应该多一点。我没时间啊，工作都够忙了，还得隔天去搓澡，一搓就大半天。我不能上楼洗啊。啊，没事，你继续。他说我浪费，那就过了。年轻人有点消费很正常。对啊，我买30斤白菜很夸张吗？夸张，不夸张。吃烧烤给每人点一箱啤酒很离谱吗？离，不离谱。他说我自私，一个人吃一盘饺子，自私吗？不自私。那我们这都是按盘吃的，他有他的那盘，你一个人吃一盘。算了，说到底还是他不了解我。格局打开，是整个广东都不了解你。广东人客套话成真。兄弟，我文件呢？在这呢。五哥，大海恩茶。来，虾炒春卷这里。刚好我今天大海了。饱了，结账呗。哎妈嘿，我来。哎，他来。谢谢。谢了兄弟啊，这茶挺香的。哎，我家的更香啊，要给我留 KC 啊。哎呀，真香。终于落地放开了。哎呀，这个不错，这个不错。也不能拿多，拿一点点回去尝尝就行。哎呀，把你家都翻乱了。唔紧要，当住 OK 咁得啦。哎，舒服，冲上垫儿。哎，兄弟，你那个电视机调大声一点，听不见了啊。哎，原来7点了。哎呀，难怪我饿了。你肚饿，落个面俾你食啊。哎呀妈，太好吃了，中意食食多啲啦。时候不早了，我得回去了。好夜了哦，要是今晚不走啦、啊。兄弟，我洗完澡了，我先睡了啊。哦。你也早点，别熬夜了。别和广东人吃自助餐。今天我们吃自助餐，就一个目的，贵呗，只要贵，不要对海鲜、牛排、刺身。啊、你拿的是啥啊？水果了，自助餐是水果。喂，蛇果、奇异果、猫山王哦，不比你的刺身贵。那这个呢？卤水的自助餐，吃卤水。喂，狮头鹅啊，不比你的海鲜贵。喂，那这个呢？烧肉喽，这烧肉不是到处都能买吗？哪儿贵了？喂，花皮烧肉啊，不比你的牛排贵。但你这些东西这么油，吃没两口就腻了，贵有什么用呢？哎，怕什么？带了天地一号啊，好喝又爽又解腻，我买俾你知啦。天地一号为我哋广东人敬爱，逢年过节都肯定会有嘅。行，那我来尝尝你的贵东西。嘿，吃饭前先喝汤，不是自助餐啊，喝什么汤啊？什么？这里有鲍鱼花椒鸡汤、人参鸡汤，还有松茸乌鸡汤，很贵的。那你喝汤喝饱了，还怎么吃呢？两把斧头没管过呗？水嚟噶嘛，汤你要汤头，牛。